鸟鸟干脆三千盖路呢。不讲五号巧人不万人听，根据中华民国台中市大道府红山里的路262号东区的巷，黄福兴先生期间进香，罗新林大总理办金莲，副大总理面金衣，主任委员魏家豪，副主任委员陈德江，第二路主任万来，常务干事林家欣，总务组长尤进来。前任组长陈树德、财务组长刘前面、总务委员陈国义、孙清平、杨来旺、邮递员陈千平、林清平、刘顺芳、前任委员邱庆明、邱福德、邱天德、邱天福、孙辉炎、刘英松、林晓峰、孙坤杰、财务委员林明安、干事林世荣、柯冠生。由主委尤明达、总干事林连贵、工程师刘顺清来及随家亲友、善男信女、林志英、肯成秋、伊平常自尊、恭喜余姐尊严红尘天路两世尽风雅、奉旨得意大吉良辰、民国196年岁数的永历国历、7月19日农历6月16日一天，伴随圣驾世尽风雅及众神。前往大家顶南疆，参香礼拜众地主，敬祭龙华地库，烧到庙中，再添祝意。乾隆自尊为业，顶南疆天上圣庙的众神，自尊立地主持天神，受信心的供养一天，出世出巡进香一帆风顺，进香功成圆满，祝意进香回銮以后，祥云兴，通游会鼎盛。道场兴旺，普度众生，众生失灵，合家兴旺，万事同光。老幼咸安，不离不弃。祈求寿山灵水，快甜坡，江山会里财源广进丹添福福。路老天祥，再吉天路强。世尊王爷及众神，神威显现，利益众生男信女，万事顺心如意，事吉所至，金锁红门。天伦民国电影五年6月16日，随家进入新年叩首上仙请拜，请进。拜谢，大总理陈金莲请就位。献花，请服位。副大总理林金仪，请就位。献果，请服位。主任委员魏家豪，副主任委员陈天正，请就位。邓光明，请入位。第二号主任万来，请就位。邓才平，请入位。全体向镇南宫天上圣庙及众神行三鞠躬礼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礼成请鼓掌。